OPPO Find X8 用了有几个月啊，看到这台机器的销量迅速破100万，而且呢紧锣密鼓推出了 X8S 系列，我不禁呢就在思考，前脚还被喷像素级模仿的欧凤销量却很漂亮，真的是只靠模仿就能有好销量吗？我们这期呢就试图从产品本身寻找销量密码，机器全自费，绝对没收钱。在手机领域，我一直相信能留名甚至垂青和财报的漂亮是对立的。显然呢 ，Find X8 从外形设计就开始佐证这点，什么大墨银月、松影墨韵全部推翻，换成现在一水的小清新配色，或许也是现今版本下倒推出来的给女性用户的最佳答案。从更贴合手掌的圆弧背盖到果味十足的直角中框，放弃了双曲屏到大 R 角直屏，加上相似的天线带、相似的静音键，可能跟果子唯一不像的地方呢，就是这个大圆饼模组。但如果不是浅色版本，是蓝黑色的 Find X8 跟其他的安卓机放一起，又是双兔傍地走的程度啊！当然，像果子我没什么意见。直到现在的 Find X8 Ultra 和 X8S 系列呢，我认为它已经在这条果味的路上走出了自己的风格。但我真的很喜欢 X7 系列的手感，所以请问销量密码里是有一条必须舍弃手感吗？在讲影像之前呢，想跟各位讲明立场。我认为现在无论是米、OV 各家中杯的影像能力已经足够普通用户使用，而且刚拿到米15 Ultra 的时候，我问过很多朋友啊，对于这两台手机拍摄的照片分别的看法。其实除了觉得颜色不同，真的不能单从成片的素质上明显感知到两台手机这个售价巨大的落差。事实上呢，到这个节点，手机拍照已经过了某个甜点区，再去让普通用户去对比，可能大体看成片真的只有色彩风格的不同。15 Ultra 已经卖掉了，素材呢也没保留，但是也做过了详细的影像解读，感兴趣的可以在频道里翻看。这里就简单放一下 Find X8 的一些样张。不过实在要夸一下的是 OPPO 的水印，无论是哈苏水印还是大师水印，我真心觉得样式都很好看。还有这3种柔光的滤镜效果，应该呢也很受摸摸们的喜欢。所以算法再迭代，硬件再堆料，解析力再提升，可能对多数的女性用户来说呢都不是最重要的。照片整体的氛围感和肤色是否自然才是他们关注的。而 X8 Ultra 的发力方向更说明 OPPO 现在看到了这一点。这次的 ColorOS 再用像 iOS 已经不准确了，可以说是临摹了啊。看得出来呢 ，OPPO 在尽最大的努力让 iOS 用户去无痛换机，动效、UI、操作逻辑都尽可能的像果子且优于果子。先提一个非常主观的小缺点，就是 OPPO 的默认字体，我认为急需要调整啊。不止 X8， 在体验店拿到 OPPO 最新 Ultra 的时候，也感觉它的字体的排版间距在各个 APP 之间存在一定的割裂感，降低了整机的精致度。然后是功能层面的优势啊，国产厂商的 AI 这块呢，目前绝对是遥遥领先的。X8 的超分抠图去反光，我用的次数都很多，这对自媒体博主来说发博文动态还是很有用的。但是有个遗憾是，目前呢 Find X8 还没有 AI 扩图，偶尔拍封面图画幅不够裁切的时候，这个功能对于我来说是能够帮忙的。不知道为什么 OPPO 现在没有加上啊？我们形容 Siri 一直用一个词儿 retarded。而国内遍地开花的 AI 语音助理，其实不管哪个维度都是在夯实了 Siri 这个名头啊。OPPO 的小布能够识别图片内容，识别身边的花花草草，解答问题，这些呢都是基操，很多人可能不常用，但是你只要用到的那次呢，指定是能够帮你省事儿的功能。最后是 OPPO 的流体云，这属于是进阶版的灵动岛，适配的软件这块可以再加把劲儿，更多一些啊。但是航班、高铁、快递、外卖、导航、打车、电影等等这些实时显示，一定程度上呢，真的可以提高效率。我还在 Find X8 上面发现了智慧云加速这个功能，开启一下，在地铁上好像网络真的变快了。我不经常去演唱会啊，提醒一下各位 Find X8 的机主，在看演出的时候，你可以试一下，是不是会让你的网络提速。从销量上看呢，这次的 Find X8 是成了，而在 Find 系列产品史上 ，X8 家族无疑是截止目前呢设计上最中庸的 Find 产品。当然这也无可厚非啊，毕竟留在牌桌上活下去才有资格继续发牌。这次转型呢，似乎是 OPPO 从前2年短暂的理想主义中脱身出来的信号啊。设计、影像、质感、性能，对于线上的发烧友来说肯定是最重要的，但对于更多普通用户来说，或许价格、轻薄、清新的配色，还有这个社交认同才是更关键的。Find X8 销量这么好的原因里，当然有国补的加持，尤其是在16+512的版本全新都只要3000多，甚至现在只要2000多之后啊，像什么手感差、短焦指纹、USB 2.0、马达震感差这些缺点似乎都可以被忽略掉。但是销量的秽土重生，我觉得更多的还是产品定位、产品价值和用户群之间的精准匹配。产品取舍呢是门哲学，而前几代固然有诚意，但也不乏有些曲高和寡的意味。前边呢 OPPO 似乎忘了啊，多年深耕的线下市场和女性群体的号召力，这些才是它的核心优势。变成
iPhone 其实并不突然，而是这一路品牌积淀的必然。而 iPhone 这条路呢，我不觉得是正确的，但对目前的 OPPO 来说，确实是最合适的。当然也要警惕，这条平替之路绝不是长远的打法，对于品牌的差异化认知是不利的。未来的 OPPO 或许不需要思考怎么超越 iPhone， 而是要思考在攻城略寨之后，怎么构建自己的护城河，用生态绑定住这部分用户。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内容对你有帮助，希望你能关注点赞。这里是去南北，我是小北，我们下期再见。